大家好，我是查米，今天是2022年9月19号，周一，现在是上午的12点钟了，室外的温度是18摄氏度，天气是个大晴天。今天我们也踩了一个坑，昨天呢有一个新的一个注册的，超过一个小时了，因为下午3点还是有客人会住进来嘛，所以说我们就在这里等着他，发了2个信息给他，他们还在上面，不急不慢的还在那里就是玩着，也没有出来，这就是比较头痛的一个问题。这个我们是肯定会给他差评的，就不会去给他客气的，因为他不遵守规则嘛，这个是特别头痛的一个事情。因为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计划的，就是你这样就是肆意的就去违反这个规则，就我们是不会容忍的，这个也是特别恼火的一个事情。这已经是下午的2点40了，实在是饿得受不了了，我还有点事情没干完，就是收拾这些垃圾的这些事情还没有干完，当时我就先下来吃饭了，米莎还在下面干活呢。这个事情是我们疏忽了，我也先给大家分享过，我讲就对这个新注册的这个用户，我们一般情况下是不接的，但是为什么这次呢这个新的客户呢我们又接了呢，是因为呢前面3天啊，就是昨天前天大前天这3天是本来是有一个客人已经订好房了的，订好房的呢他在24小时内呢他就取消了呢，就是 Airbnb 对我们这家超赞房东呢他是会有一个急推，就是说你的房子就是因为客人的原因空缺下来了嘛，我们就有一定的损失嘛，对不对？然后呢他就会跟我们挂到这个头版去等于是推广，结果这个推广的时候呢我们忘记把这个就是我们会要求这个新的这个注册的这个用户呢我们是需要一个审核手册的，但是就没有这一条审核手册，是吧，就是忘记了这个急推的这个设置里面去设置了，所以说呢他就是昨天，他是前几天才登记的注册的新用户，昨天呢就住进来，其实我们想一下也没有什么，他已经告诉了我们他6个人在里面住，然后今天呢其实我们也没有什么其他的，就是讲你今天他退房晚了一些，然后我们按照正规的这些流程就告诉你，哎，你就应该走了，是吧，他也告诉我们20分钟以后就走，结果他还没走，但下来的时候米他就是直接就爆发了，因为他8个大人在这个里面，是吧，就是我们已经有一条，就是说你超过了你的就是跟我们沟通的这种人数你是不可以 check in 的，就是你是不可以登记入住的。结果呢他还想撒谎，他说就这2个人是就是过来就是拜访他们的，但是后面米查就是说你不用骗我，他也看到了我们这边就是有个户外的一个，就是他确认的是我们有个摄像头嘛，就在这个钥匙盒这边他就看得到嘛，所以说他们就这样就走了然后米查呢就是在 Airbnb 上就进行了一系列的投诉啊。我们为什么会去这样进行一些投诉呢？也就是说让这种人呢就是只能滥用他的信用，只能滥用一次，以后他永远找不到很好的这个 Airbnb 的民宿去住了，除非他是用别人的名字，但这就是给一个人就是这一生他可能就是这有一次机会，这个号码吧，可能电话号码就只有这一次机会了。今天下雨，来艾森斯这边翻一下我自己的一个中国驾照，已经3年多没来过这边了，是3年后第一次过来这里。刚刚呢就在前台就问了一下，因为打电话他们不知道为什么是我们电话不同啊，号码不同啊，他就是前台这边是有人接电话的，但是我们打个电话去，他就是语音提示说4点半就下班，没办法，我们就过来了一下这里。过来了一下这里，就是问清楚了这个中国驾照的这个翻译的这个所有的这个问题都已经问清楚了。然后呢，我把他的电子信箱呢，就是留在了我的这个评论区里面，大家可以去里面去看。他是需要有这样几个条件，首先是要是他的注册会员，我们因为原来学语言嘛，就是他的注册会员，而且注册会员是要 PR 或者是公签的才可以去注册他的会员。刚刚呢我就看到一个公签的在来这边去登记注册会员，然后呢你把你的这个驾照的正反面呢做成 PDF 文档，以电子邮件的形式呢发给他呢，他就会去给你翻译，然后翻译好了以后他也是会有一个链接给你，然后你去付款，这个付款呢现在是30块钱，不是10块钱，原来我记得原来
米茶去来这边搞的时候是10块，现在是多少钱？是啊，现在是30块钱。我是为什么要去翻译呢？因为我原来已经一直都是有驾照的，就是安省的时候我就有驾照，但是呢，以前买保险的这家公司，保险公司呢是不认我中国的这驾驶记录的，所以说呢，现在这一家呢找的呢会便宜200块钱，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上一次给大家分享，我在安省的保险只要900多块钱，然后来了这里面以后一下子跳到了2000块钱的主要的原因也就在这里。现在呢，这边有一家公司会认我们国内的这个驾驶历史，所以说呢，我要去做一个国内驾照的一个翻译，然后再给他，可以少200块钱，1800多块钱。所以说我现在就来这边翻译，因为你这样能少100-200块钱的话呢，我翻译才30块钱的话呢，也是划算的。而且这个东西你翻译一次，有 PDF 文档了以后总是用得上的，是吧？好吧，今天的视频呢就分享这些，谢谢大家的观看，谢谢大家，再见。